同学，大家好，我是昆山科技大学企业管理系老师侯崇光。然后我们今天科技管理就进入到第二章的部分，技术资源。然后在进入主题之前，我们先稍微再复习一下之前上礼拜我们的一个部分哈，就是这个技术那个科技管理技术的部分哈，就是我们上礼拜有提到说这个技术。可能就是一家公司里面最重要的一个核心能力，然后所以说哈，这一章第二章就是在讲这个资讯能力要怎么来提升，比如说一家公司里面它怎么来增强它这部分的一个技术能力，当然要有扩充自己的技术资源，比如说可能要从外面跟其他厂商来做技术合作，或者是说。坊间有一些业界的专家可以聘请，或者是直接购买国外的专利进来，来提升自己的技术部分。这个就是叫做技术资源。好，那我们进入到这个部分哈。所以说这个在技术资源与技术的部分，大概也分作很多的部分哈。那比如说人力、财力、实体的部分技术。商誉跟组织哈，所以说总共有六个部面向哈。那最简单的一个部分就是人力，然后人力当然就是说你一家公司里面要有技术资源，当然主要就是要有这个能够做事的，又有技术能力的这个员工哈，所以这就是人力。当然人力可能就是要由外界来聘请进来，或者是说公司要招募新的人才，或者是。有目前的公司的有既有的员工，可能他有再去充实自己的一些专业的技术。好，另外一个才艺，这个也是很现实的哈，就是说你今天要有技术能力，当然就是要有花钱哈，就是要有一定的资金才有办法来增进自己的技术能力。另外一个就是实体的部分哈，比如说你可能要有一些这个。技术的一个产出的一些商品，有一些零组件啊，或者是说你可能要有实际投资的这个机器设备，这个就是实体的部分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最重要的部分就是技术哈，就是你要到底要有什么技术，新的技术产出来，或者是说有什么能力产出来哈。然后最后有一个商誉哈，就是你一家公司最重要就是它的一个信誉哈。比如说，你可能一家公司从开始到现在都很重视客户的一个服务，还有一个商品的一个品质，当然这个商誉就非常好哈。那当然也会影响到他的技术能力哈。然后最后就是公司组织、企业组织，这就是在企业管理的一个部分哈。所以说，什么叫技术资源？在我们先稍微来了解它的定义哈。就企业为进行技术研发活动，所有助于研发成果所需要使用的各项投入的资源要素啊，所以说刚刚我们提到这六个，就是它的一个投入资源的要素哈。好啊，当然，在这个技术资源里面，大概有分两类哈，一个就是资产类，资产类是什么？就是我们刚刚所看到的资产，就是你可能要有财力。还要有实体的部分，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资产类哈。好，那商誉可能也是属于资产类哈。然后能力类是什么？可能公司的一个员工，可能人力，还有技术的部分，这是能力哈。然后企业的组织，这个也都是能力哈。就是你公司的一个管理的状况，那当然你的。管理的一个效率，当然也会影响到你的整个技术的一个创新，然后最后影响到公司整个的一个营运，这都是牵一发动全身哈。好，接下来我们进入到下一个阶段哈。所以技术资源哈，它这边有一些专家学者，他也是有去说明哈。技术资源它其实是企业在产品制造与发展上所累积的相关知识。技巧和人员哈，所以说这个技术资源其实它也不一定是要由外部来找到新的一个人才进来，有可能是内部的一个员工，
那透过这个整个技术的研发的过程里面去学习到一些知识，然后他增进他自己本身的技能，然后进而可以应用到公司新的一个产品的一个创新哈，所以这都是我们说的技术资源，它其实是很重要一家公司可以找到竞争力的一个地方哈。那当然，这个技术资源你可能要有一些比较有独特的地方哈。如果你今天开发的技术已经是竞争对手已经有的技术，当然这个可能就是要思考是不是要花那么多时间跟精力再去开发，因为有可能现在市场上已经有现成的技术，你可以透过购买的方式来得到这个技术哈。所以你要去了解是不是这个技术是独特性的？什么叫独特性？就是说还没有人家有的，或者是说跟人家不太一样的，这个叫独特性哈。然后第二个是专属性，什么叫专属性？可能在这个产业里面是唯独这个技术它是很重要的，叫专属性哈。然后第三个是模糊性，什么叫模糊性？就有可能这个技术它在这个产业也可以，另外一个产业也可以，就是可以很多的产业都可以来应用的，这叫模糊性哈。所以这都是我们说的，你要去了解说你的技术资源，你要开发的技术是不是有这相关的特性。当然，这三个特性不一定说一个技术里面都有包含这三个特性，只是说你再去思考的时候，一个企业高层的主管或者是研发单位的人员，他在思考了研发的主管，他可能要去思考说这三个项目是不是有他的一个需有他的，比如说他可能在哪一个部分他是最重要的哈，所以技术资源它其实是一家公司的核心技术哈，当然你要去找到跟人家不一样的，当然就是变成说别人就是不没办法去模仿你的做法，那当然也是一家公司里面长期竞争力的一个地方哈。好，当然这个技术资源当然是我们刚刚所有提到的了哈，资产跟能力哈。那资产当然就是有形跟无形哈，有形就是那个厂房啊，人那个员工啊，这都是有形的可以看得到的。而无形是什么？比如说我们刚讲的商誉跟组织。企业组织这个就是无形的哈，啊，能力是什么？能力就是个人工作的一个方式，还有技术能力，这个就是无形的哈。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资产跟能力哈。啊，当然，这个一个公司里面，组织能力也是会促成资讯资源的一个很重要的因素哈。所以，这大概是就我们说的企业营运的效率跟效能哈。然后另外一个是个人能力哈，就是说你可能要有一些创新能力，那当然跟人跟人沟通之间的能力，这是很重要的，这其实就是一个企业管理里面很重要的一些能力哈。好，然后在这边大概给同学有一些实际的例子哈，像第一个，这个是台湾的这个一个算是一个液晶荧幕的一个制造商哈，友达光电，然后它其实是握有很多的专利哈，然后也是跟国外的很多的一个大厂有一些做一些技术合作哈。啊，当然他在这边要强调是说，他这个公司他研发单位就是他的整个研发部门的里面的人员占了整个公司的36%哦，所以你会看出这一家公司对他的研发这个新技术的这个部分他是非常重视的，占了。因为他员工已经占了他公司的30%，所以说其他部门只有占64%哈，所以你会发觉他的重点就是在研发部分哈，然后他的研发经费是占了1.3%哈，这全一整年的营业额，所以是非常高的一个金额哈，所以说变成说这些公司他也会认为说开发新的一个技术商品，它是很重要的一个它的企业的竞争力哈。好。然后，当然，这个技术资源跟技术哈，当然你就会发觉说，一家公司它当它要去开发新的技术的时候，它就要去盘点它公司目前有的哪些技术哈，它要去了解啊。当然，第一个就是要去了解说有没有已经可以使用的一些研发资源啊，因为有可能像我们上一章节有提到。
比如说他可能以前就有这个技术哈，所以说他在可能在公司的资料库里面，他可以研发的主管或者是公司高层主管，就是可以去了解说，哎，这个技术是不是已经有了，然后再从既有的技术里面再去衍生这个部分，当然这个就是更好哈。然后这个就是我们说的另外一个，就是你要去投入的研发资源哈。这当然就是说，如果你原来的技术是没有，如果发觉说，哎，没有可以用的技术的时候，你可能就势必要花钱去开发新的技术哈。好，那当然这个公司内部哈，大概就是说你要去了解说内部的员工里面他到底有哪些技术能力哈，比如说这个研发单位啊，或者是制造单位的这个员工，他到底有没有一些专门的技术啊？这样一个公司如果在开发新的技术的时候，是不是可以来使用哈？所以说，第一个就是专家的行业，专家行业什么？就是可能就在网络上去找哈，网络上去找，有可能就是比如说这个104银行啊，或者是什么，这可能就是要聘请新的员工进来哈。那另外一个就是知识地图哈，知识地图是什么？就一家公司里面可能有建构一些员工的资料库啊，从这个资料库里面去了解说有没有这个已经有的这个技术，员工里面已经他本身就已经有了哈，所以可以直接就可以来使用哈。好，另外一个就是集体知识，这在企业里面是很重要的哈，就是我们说的知识管理的哈，因为一个企业里面，它每天所累积出来的知识是非常大量的。比如说客户的资料啊，像比如说业务单位，它可能有很多的客户的资料、消费者的资料；研发单位可能有很多的这个产品设计的资料，比如说设计图，还有一些什么图档啊，还有什么操作手册、使用手册，甚至连这个很多的单位可能本身就建构了很多的资料哈，存在它的这个电脑里面哈，所以这就变成说，一家公司如果要利用这些知识的时候，可能就要有一套很好的管理的一个机制，然后不是说今天这个每个部门的资料都存在他个人的电脑哈，这当然这个就是到最后如果要使用的时候是有问题的哈，所以这都是我们说的一个集体的知识怎么去做一个好好的管控哈，所以这大概是我们说的一个，在一个公司里面的成员，他可以彼此分享跟讨论哈，这个是很重要的哈。啊，当然这个其实就是公司的核心流程哈，然后也是智慧财产权哈，然后这个是很重要的哈，这可能会产生很多专业的经验，然后因为你可能一家公司里面开发了很多的商品。在这个过程里面所累积出来的这个经验知识，这个是很无价的哈，所以这都是我们说的要有一套好好的一个集体知识的管理哈。好，所以说哈，这个企业里面哈，大概就是我们说的你要去了解这个，比如说有些企业它可能会建构能力地图，然后能力地图就是说一家公司里面可能有员工有哪些能力？他可能去把它做一个分类哈，然后去了解。当如果新的产品需要技术人员的时候，从这个能力地图去找找哈。好，所以说这样这个微软里面也有一个知识地图了哈，这个大概就是一些公司它可能会使用这一套系统哈，从这个知识地图里面去。再去延伸出，把这个里面的员工做一些分类哈，然后再当你如果有一点像说人力的资料库哈，好，另外一个就是专案的经验了哈，这很重要哈，因为企业里面可能有很多的这种研发的一个专案啊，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要去好好的把这一些经验累积下来哈，当然就是你要有。像上一章我们所讲的哈，就是你要去把这一些开发产品的一个过程，都要有一个文件资料要留下来哈，这样就是后面的人，后面的员工要了解的时候，他可以很容易清楚的，可以沿用到之前的一些
所经验累积的一些做法啊，这很重要哈，这是我们说的标准作业流程哈，就变成说大家都知道说怎么来引用之前的一些做法啊，然后可以变成自己的一个新的一个能力哈。好，另外一个就是智慧财产权，然后就是我们在技术能力里面很重要的，就是说你一家公司里面，它其实是智有些技术，它是去是有智慧财产权，就是比如说它可能申请专利，或者是它已经本身是有一个新的品牌，或者商标跟权利金哈，比如说你今天可能透过技术移转要移转给另外一家公司哈，这个都可以收取权利金哈，这都是我们说的合法的范围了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人际网络了哈，就是说你可能透一些企业，它可能在找这一些技术能力的时候，可能它可能会透过一些，比如说同业间或者是网络去搜寻，看有没有这方面的一个专家有这一些技术了哈。好，所以说这一种哈，刚刚我们讲的是内部的哈，外部是什么？可能因为企业里面他可能会评估说自己来的内部可能没有这个技术能力哈，所以他可能会想说由外部的部分来去找到有没有相关技术能力的一个人才哈。那当然，第一个有可能是用采购哈，就可能就是你可能公开说我要购买哪些技术，直接跟公司来做，有一些你可能透过网络或者是你的同业间去询问说到底有没有这方面技术的一个能力的公司哈，所以可以透过一些采购的方式哈。另外一个就是非正式合作的互惠交流是什么？就是可能透过这些，可能没有直接签约的哈，就可能就是透过一些，比如说没有，就是可能直接跟他请教，或者是没有正式的一个关系哈。然后最后一个就是策略联盟哈。所以你们就比如说这个某一家公司跟一家公司来签约，然后比如说生产什么技术，然后可能两边的一个公司的人来负责来生产某一项产品哈，这个也蛮多，待会儿就跟同学来做一些例子上的介绍哈。所以这种外部的知识其实是也是很多的公司来用的哈，因为内部的不一定有这个公司本身可能没有这个技术，可能他会透过外部的方式来寻求帮助哈。好，第一个公开采购哈，大概这个就是可能就是透过这个什么104啊，或者是什么，把他的这个技术外包出去，可能有些公司他有这个技术，然后就跟他签约，由他来做这个部分也是可以哈，技术委外。然后另外一个就是直接购买哈，也是可以哈，直接跟人家购买。那当然这些要点就有可能他的技术他也不卖你啊，你就可以你可能去，这时就可能就你需要去跟他谈技术合作。他如果不卖你的话，那可能直接跟他合作签约，是不是可以使用他的技术？这个。然后第二个就是非正式的交流了哈，比如说你可能跟你的供应商啊，跟你的顾客，比如说跟他询问你这部分的技术哈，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比较非正式的哈。然后第三个就是策略联盟啊，策略联盟就可能就是要有一个正式的合约哈。那当然这个就是有些公司它可能会入股，比如说你可能他买你的股份，然后进到你的公司，然后就变成一个合伙的公司哈。然后第四个就是合资开一家公司哈，来专门生开发某一项技术哈，这个也都是有哈。好，这个就是一个例子了哈。这个就是日产汽车，它本身它当初它在开发这个油电混合车的部分，它就是遇到一些问题哈。啊，当然，在日本的一个市场的汽车市场里面，Toyota 它是有这个油电混合的一个专利，有这个技术哈，所以说你上家是透过直接跟他采购哈，跟 Toyota 来寻求 Toyota 的跟他签约哈，所以可能就是透过一个策略联盟啊，当然这个变成说 Toyota 它会把它的这个油电混合的技术授权给这个日产汽车来使用哈，所以这就是我们说的
内部的资源如果没办法寻求，没有办法短期间突破哈，可能你就是找市场上目前有技术的公司，他跟他合作，这样是会最快，然后风险性更低哈。为什么？因为有时候你开发出来，有可能要耗时有一段时间，啊，有可能那时候油电混合的技术已经不是那么的流行哈，啊，这种东西其实是时间非常短暂，然后你的技术可能。寻求合作的这个成本可能更低哈。好，另外一个就是摩托罗拉跟柯达的一个合作了哈。啊，当然这柯达它是一个做底片的哈，就是摄影器材的公司。啊，摩托罗拉它是一个这个做这个汽车手机哈通讯的公司哈。啊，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些公司，它其实是有做这些合作。啊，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不是正式的合约了哈，就是透过一些这一些，比如说跟供应商、跟顾客的这一些交流哈。好，另外一个就是异业的结盟了哈，比如说 Sony 它是液晶荧幕的这个家用电器的制造商哈，啊 Toyota 它是汽车制造商，那两个是不同产业的一个公司，然后为什么能够异业结盟？就是 Toyota 汽车里面的。液晶面板，它是采用这个 Sony 哈，那这个当然就是我们说的跨产业的一个合作。当然，Toyota 它会考量到它本身如果它没有这个液晶荧幕的技术嘛哈，啊，它就是现在汽车的这个部分，大概就是中控台上面都会需要有这个液晶荧幕哈，啊，但所以说它如果自己开发，可能要花很长的时间，所以说它就跟。说你来合作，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策略联盟了哈。好，接下来我们这个就是我们这边这个投影片，就是之前我们所讲的一个技术能力的一个知识认定哈，要去就变成说一个这个在一家公司里面，他可能一个高阶的主管，他可能就要去了解到底我的。这个技术能力哈，到底他要去怎么去界定？比如说，他如果有一家公司，他想要考虑要去生，又有产生新的技术出来的时候，他要去先去盘点，说他目前公司就有的一个技术，所以这个知识认定哈，比如说他要去了解他公司内部的一个部分，比如说他可能要去了解这个专家行业哈，找到一些业界的专家，然后去跟他去。去讨论是不是这个技术，是不是去开发这个技术是可行的，还有没有这个商业利益哈。然后当然也有一家公司里面，它可能就会有一个知识地图哈。那比如说它可能以前有的技术，它有一些这个，比如说资料，然后从这个资料里面去找出是不是从原有的技术里面再去延伸出来哈。啊，另外一个就是集体的技术哈。就是说，你可能一家公司里面，它可能就要有一个资料库的一个建立哈，就有一点像知识管理哈。比如说，可能会累积的很多专案的经验。那当然，这个如果有失败的例子，可能从这个失败的一些资料里面，可以去了解说哦，避免说未来的专案的进行遇到相同的问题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企业里面可能有一些核心的流程哈，比如说你可能有建构这个。技术的 SOP 的一个部分哈，那这就是我们说的一家公司里面，可能它本身就是要做好知识管理哈。然后另外一个就是人际网络，就是透过网络来搜寻一些资料哈。然后可能公司里面会有把这个自己独有的技术申请智慧财产权哈。啊，当然这个就是保护公司既有的技术不会被其他公司所非法的一个模仿哈。好，那另外一个就是外部的技术。当你的内部的技术如果有没办法达到你的一个需求的时候，你可能会寻求外部的一个资源哈。当然就是透过网际网络哈，去找到这个，比如说聘请新的一个专家，或者是找到新的一个，比如说合作的厂商。然后另外一个就是外部的关系网络哈，就可能透过一些供应商或者是你的。业界的一些专家朋友哈，就可能透过这方面来做这个新技术的一个探求新的技术的一个创新哈。
好，所以说这个技术资源哈，它其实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一个部分哈。对你如果没有技术资源的话，你是没办法有这个产出核心能力哈，这是很重要的哈。所以说能力哈，能力它就是一个技术的表现哈，然后技术哈，它是一个能力的根本哈。所以说你要有。能够显现出来，当然这是能力哈。可是你没有技术，它是没办法产生出能力啊。技术是要日积月累才有办法产生出来的哈。所以说，这个都是我们说的这个技术资源，它是最重要的哈。就是你要有很多，就有点像你要有资料，你要有很多的储备粮食，你才有办法到打仗的时候，你才有办法发挥出你的一个作战的一个能力哈，因为你没有储备粮食的话，你可能没有办法持久哈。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技术资源，就是你的一个保存的这些东西，就是你的重要的资源哈。所以说，这是跟我们这个技术能力很相关性的哈。好，所以我们同学，我们今天的课就到这边为止，谢谢各位大家的收看哈。好，各位同学，大家好。我们现在进入到那个第二周那个网络大学的部分哈，所以说这个上礼拜的课程，大概同学稍微应该也可以了解到，整个我们这个课程里面，其实每一周都有要很多的资料跟同学做研读哈。所以说，像上礼拜有要同学填问卷一这个问卷哈，所以说请同学。一定赶快去填写哈，因为整个我们在整个学习过程里面，大概就是每个阶段里面，大概会要同学去完成什么作业哈。好，我们第二章的部分，大概我们在里面也是有跟同学讲这个技术资源的部分哈，所以说大概就是说，你可以从里面大概了解说，现在企业所应该具备的一些基本的一个能力哈，所以说大概有学前引导。哦，教学目标，那同学可以从里面可以了解到一些企业上他，比如说他需要这个有需要具备哪些资源，然后他需要有要得到这些资源需要哪些的这个内部的一些支持哈。好，所以说我们看一下这个实例的介绍哈。所以在串流影音的部分，大概我会把这个部分全部都再跟同学。完全，如果上课时候你没有听清楚的话，你可以再重新再播放一次哈。好，我们再进入到这个实地的介绍。好，在打开这个档案过程之间，大概同学也像上周一样哈，就是你会有第二次的这个自我测验哈，还有第二次的作业，然后作业完做完之后会有一个解答哈，然后还有一个补充教材哈。我们看一下这个实例的介绍哈。好，顺便跟同学讲，就是在那个线上讨论，老师有在线上讨论部分在做，会有问题来询问同学，所以同学在课堂上的时候再回答这个底下的问题哈。好，各位同学，我们接下来就看这个第二周的实地介绍。所以这个，哦，这个例子是现代汽车哈，因为现代汽车它主要就是 之前在跟台湾的裕隆汽车一样，就是之前就是缺乏技术，然后透过一些。跟人家的一个策略合作哈，所以说他就是把这个技术一直学习起来，所以说就变成说之后他在接下来在汽车市场里面，大概就是他越表现越来越好哈。然后他2010年他还是被英国的一个汽车杂志选为欧洲年度汽车风云品牌，所以说这个就是我们说的。
一家车厂，它如果要取得技术的话，其实可以，我们在讲的，可以透过一些自己研发，或者是透过这个技术合作的时候，得到一些可能你需要的一些关键的技术哈。那这些例子大概给同学，就是说它里面有写到哈，就是说它在里面大概就是要有一开始就跟日本的汽车合作哈，然后大概也跟。就是主要就是说，他也是敢花钱哈，就比如说他可能在欧洲，他也是有这个汽车研发中心，所以说透过这种多管道的一个这种我们说的一个技术研发，还有另外一个就是搭配这种行销策略哈，所以大概就是我们说的这个整个车厂的一个能力就往上提升哈，所以说就是说我们说的在市场上。他就可以这样独霸在市场上的占有一席之地哈。所以说这个有影片介绍，大家就同学再去连结去看这个影片哈。然后第二次作业这边有一个作业解答哈，所以说大家就是同学可以写完作业的时候再顺便看一下这个作业解答哈，然后再补充教材的部分哈。好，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在一个上面的一个新闻，然后友达，它大概就是说，这是台湾的一家专门在制造这个液晶荧幕这种3C 商品的一家这个大厂哈，所以它就是主要是透过技术研发，然后业务还有制造3大族群哈，我们可以连到网络去看一下哈。所以这个是在这个中时的新闻网里面的一个新闻哈，所以说它就是透过这一种转型，因为它大概就是知道说整个市场的一个改变，然后现在很多的一个在市场上很多品牌在竞争哈，所以它在整个就变成一个全球化的一个布局哈，比如说它有技术研发群、业务事业群以及制造营业群哈，所以说这整个。大概就是由这个不一样的一个需要不一样的一个任务哈，所以大概就是我们说的在研发技术，他们有做一个组织的架构的调整，还有整个共享资源，还有一个策略共享跟资源共享哈平台哈，所以这就是我们说的要提高技术水平的之后，然后你可能需要有。这一些资讯共享或者是共享平台的一些策略哈，那提升你的竞争力。那当然，它可能有很多的策略哈。这个同学再去看一下这个新闻哈。好，那我们再回到这个网络大学哈。回到第二周的地方。补充教材的地方哈，好，然后另外一个是 Carton 的，这是美国的一家这种顾问公司哦，它主要就是每年它都会做一些研究分析的一个报告哈，所以大概我们再看一下新闻，那就是2019年的一个10大策略哈。因为每一年大概都会预测明年度大概会怎么样。现在比如像2020年，它的一个 Gartner 可能也会预测2020年它大概是有什么技术啊，或者是有什么产品会上市哈。所以它大概就是有10大策略哈，然后自动化、增强分析、人工智慧，以及什么很多的哈，很多的一个项目哈，让同学参考哈。所以它主要就是在自动化部分，它可能就要有新的一个技术。当然，这就是我们说的一个要去这个大概不同的报告里面，大家可以参考哈。我们看一下同学在第一周的议题讨论的内容哈，因为主要就是说每一周课程结束，我都会要同学在议题讨论里面至少发表一篇，然后。
至少回应两位同学的一个发表哈，然后老师也会一个文章去看哈，所以说我们先看一下这一题的题目哈，就是我要同学去发表有关这个科技管理的一个产业趋势跟议题哈，所以大概同学都会去发表不同的，比如说我们请到第一个。那这个胡家谦同学哈，他就是会去把这个整个有相关的一个产业哈，所以说大概就是产业如何因应大环境的改变，然后做一个技术上的一些，比如说他需要做一些不一样的一个技术的开发，还有来适应这个整个大环境啊，当然就是我们说的市场变。啊，那个组织也要跟着变哦，公司才会一直延续下去哈。好，然后我们再看一下，这是相同的一个同学，他把这个也是一个顾问公司，他把他整个趋势也是把他整个这个例子哈，啊，怎么让这个企业，他如果要做改变的时候，可以做一些参考哈。比如说，他可以在网络上可以去了解说，到底他未来需要去开发什么新的一个技术哈，他可以做一个资讯的参考哈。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林金清哈，这个就是他是。贴一个台积电的一个新闻哈，主要就是说他在这里面，他也是写说整个他技术上的一个技术的创新哈，啊制程的创新哦，当然这个就是我们说的，这个也是都要有一个，你要有一些独特的技术的研发，才能够是在市场上这个占一席之地哈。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卢竹芬同学哈。那主要就是在整个去解释这个技术科技管理里面的一个主要的一些这个技术的整个是有关的主要的成分哈，那主要技术策略、技术布局，还有技术实践跟技术的基础建设哈，这个是一个技术管理的一个定义哈，科技管理的定义哈。好，我们再看一下这个。哦，那个张全敏同学哈，他是发表一个自动点餐系统哈，这就是我们说的餐饮业里面，可能因为主要就是人力成本的提高哈，当然就变成说这个业者可能会发觉说，透过这种机器人自动化的一个部分，应该可以降低这个人力成本的需求，另外一个可以提高这个服务的品质哈，当然对。整个一个大环境来讲，应该现在的一个市场上也是都有这些自动化机器人的一个出现哈，所以你会发觉说，有些产业渐渐的已经透过自动这个机器人来节省一些成本哈。当然对消费者来讲也是可以带来一些这个新奇哈，因为这个都是以前可能没有看过这种方式的一个，比如说点餐的一些模式哈。好，我们看一下这个王新挺同学哈。好，王新挺同学是讨论到有关工业4.0哈，工业4.0它主要是一个现在台湾其实是一直重点是在推这个工业4.0，因为现在有听过3.5或4.0哈，那主要就是说很多产业因为因应整个大环境的改变哈，比如说这个刚有那个点餐系统的一个部分就是那个自动化的一个提高哈，比如说它可能有些工作是不适宜。人力的一个，比如说有些工作危险性很高，所以说可能又要机器人啊，所以这个就是渐渐的你会发觉，在这个制造业
生产线上都会自动化的设备的一个需求是越来越高哈，所以这个是在目前就是一直在政府一直在推这个部分哈。好，然后这个会看一下，这刘振宏可能就是他是提供一个文章哈，就是有关 Gogoro 哈，大概就是透过这种方式来，这个，来，也就是来让这个，比如透过一些，就是他要去做这个市场上没有的哈，那当然这都是很多技术可能都要自己来开发出来哈，那当然现在他们技术开发已经非常成功了哈，所以当然就是他的产品在市面上也会卖得很好哈。好，那大概就是这一章的这个部分，所以同学可能记得哦，一定要在这个每一个议题讨论至少发表一篇，然后也记得要回应那个两位同学的，至少两位同学的一个议题哈。好，我们就到这边哈。第二周的部分，在我们的那个课程公告这边哈，我们有一个课程单元架构，因为这个也需要让同学了解一下，我们在第一周的时候有跟同学强调哈，就是我们这一门课其实就是透过这个网络大学来让同学去做学习哈。那当然上面有很多的资料，那 主要就是说我们这一门课，如果你整个学习过程里面大概就可以学习到什么哈。第一个就是让你去了解整个科技创新的一个过程哈，比如说它的一个架构设计，还有一个创新的一些策略的做法哈。那另外一个就是，你可以去做一些规划、执行、评估策略的创新策略，因为我们有一章会要同学去做一些，比如说分析哈，比如 SWOT 的分析呀、啊，或者是武力分析这整个，然后我们其中也会有这些 block 有一些作业哈。然后第三个哈，你可以去了解一些创新网络哈，比如说我们会讲到这个大数据，还有这个虚拟货币，或者这个这些或我们说的工业4.0哈，然后制裁行销哈，还有另外是让我们说的这个那个现在很流行的这个共享经济哈，这大概是我们都会提供给同学，让同学了解说在科技的发展之下，可能会有很多的不同的技术跟服务出现哈。好，所以先那个课程公告就会每一周我会请那个教学助理把各位同学所缴交的那些资讯啊，都会放在里面哈。那当然，我们课程规定上一周应该也有跟同学讲过了哈，所以说大概就是你要记得一定要到课哈，然后一定要没有办法来的时候一定要请假，然后可是你那一些作业你还是要缴交哈，依照时间，比如说礼拜六上课。大概礼拜天晚上之前就要把那个作业缴交哈，所以这个是同学要注意一下。好，谢谢。